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改一哥。今天有2个问题要回答大家。第一个是开空调养花值不值得？第二个是我家的如意皇后是不是如意皇后？我家开空调是因为我家一直有人。那如果有的朋友家里平时白天没人，那你们开空调确实不值得。那就按照花卉的休眠期和生长期来养护。那我家一直开空调，就减少了它的休眠期。所以我的这些蝴蝶兰呢，生长的都特别的旺盛，无论是叶子啊还是根系啊，都长得非常好。我并没有施什么 HB101给这些长得好的，我主要就是给那2个休眠的，但是我用了1个礼拜，目前为止没看到有任何变化。第二点，我家的如意皇后是不是如意皇后？这个如意皇后是我在花卉市场很多的如意皇后当中挑出来的。大多数的如意皇后都是红色少绿色多，而我当时特意挑的是红色多绿色少。有2个叶片因为开花掉落了，其实当初的时候红色的更多。这2天长得非常好看，这都是新长出来的叶子，这个新叶子也是绿色少红色多，底下长了2个新芽。如意皇后主要的颜色是根据你的光线来的，如果你的光线足够，温度不是太高，它的颜色就会偏红比较多。如果你的光线偏弱，比如说放在客厅不怎么见到阳光，它的颜色就会偏绿。跟温度也有关系，当你的温度很高的时候，它的叶片会出现萎蔫，只有在温度合适的时候，它既能出现红色，也能出现生长旺盛。那一位问我是不是如意皇后的朋友，现在你看到视频之后，不知道对您是否有所帮助。其实我的如意皇后是橡皮红的，但是真的很漂亮。这个花呢，买回来的时候没有这么大，现在呢几乎长了高度，长了有3个叶子，开过2次花了。开的花的颜色像玉一样的颜色，花朵并不是很出色，但是叶子的颜色非常出彩。我非常喜欢我家的如意皇后。养护方法跟蝴蝶兰差不多，比蝴蝶兰要稍微喜欢凉快一点，干湿程度都是一模一样的管理。所以室内花卉的话，我选择这几款养护的就是得心应手。最后总结一句，就是我家因为家里一直有人，所以开空调不算是浪费。那如果家里没有家人一直在家的朋友，你们自己考虑一下。第二就是我家的如意皇后就是如意皇后，只不过特意挑选出来的颜色，你们也可以去挑选这样漂亮的颜色。如果大家觉得喜欢，请给我点赞和关注。养护方法不知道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下一期节目给大家拍一下我家的文心兰，越长越大了。不知道你们的文心兰现在长势如何？如果这个时候它的假鳞茎还没有开始出现骨，你们到秋天就有可能看不到花。关心这个问题的朋友，记得支持完播转发，谢谢。